这里是正在建设中的广州南站，也是武广铁路客运专线在广州的起点站。大家可以看一下我身边的这趟列车呢，就是今天要试运行的武广列车。那么它在外形上呢，和这个京津城际列车看上去差不多，但是它的设计时速呢，已经提高到了350公里以上。而且在这一次的试运行期间呢，它完全有可能会冲击创纪录的一个速度。列车驶离广州南站后，计速表就一路攀升。列车在从广州站出发十几分钟之后，就达到了350公里这样一个时速，之后呢一直维持在这样一个区间。应该说这个速度呢已经是大大超过了京津城际列车的运行速度。大家再来看一下，水杯里的水几乎是纹丝不动，而香烟呢可以稳稳地竖在这个地方。我们现在只有通过窗外飞驰而过的景物才能够感受到列车的速度。武广铁路客运专线总投资1166亿元，全长1069公里，跨越湖北、湖南、广东三省，途经武汉、长沙、郴州、衡阳、韶关、广州等15座车站，预计年底前正式开通运营。武汉到广州间直达运行时间3小时08分钟，平均运行时速在340公里以上。列车经过湖南郴州段后开始冲击最高速度。393、394、394、394。两列车重连起来。好的，备。这个跑到380以上的重连起来的话，第一个。张曙光告诉我们，比起提速，列车的安全制动技术更具挑战性。列车运行全程可以实时自动接收32公里范围内的故障信息。32公里是什么概念呢？这个列车紧急制动或者常用制动的距离啊，是5公里左右。32公里，6个常用制动的距离。所以它非常安全。武广铁路客运专线是我国引进消化世界先进铁路建设经验的基础上自主创新建设的第一条长距离干线高速铁路，从路基铺设、机车车辆制造到运行控制等方面拥有了自主知识产权，达到了世界先进水平。